这是我们今天看的一套豪宅，这个豪宅跟别的豪宅的感觉不太一样。然后它这个豪宅呢，是不是一个正的，是一个斜着开门的一个样子，这才是它的正方向。所以它有四个车库，感觉是挺个性的，而且很简约风。我们看看这个什么样子。哦，开门就是这样的一个感觉，总体都是超大挑高，超大的挑高的漂亮餐厅。从这边看一下，然后呢，那最主要是我不想花到哪里，我去了三个馒头，后面一个房子，我有到处看房子，没有那个地方喜欢，因为那边都差不多了。你在这个区，外面它是有一个壁炉的，但是壁炉属于家装哈。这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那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房子离跟我们平常看的一些房子感觉就比较接近了。然后也是这边的早餐厅，早餐厅的旁边就是主餐厅，然后主餐厅就主厨房就是好像很多都是这样的哈。然后它有一个特点呢，就是这儿有个副楼梯，副楼梯旁边有一个卧室，它做成了一个孩子写作业的一个房间吧，没有做成卧室。其实这是有 closet， 还有一个套间的洗手间的，所以这完全就是一个一楼的卧室。可是我发现了一点点不太好的地方，就是它这个空调主机在这个小卧室旁边，这个好像有点吵哎。虽然我现在听不太到声音，可是我觉得不在卧室的旁边是好一些的。然后呢，这边走出来就是一个书房，这让我有点不太理解这个设计。主餐厅旁边是书房，这我第一次见。好，我们现在到另外一面看，就是可以看到主卧，一个大飘窗，哇哦，好漂亮的主卧。然后呢，都到了主卧的洗手间，双洗手台，没有悬念，鹅蛋型的大浴缸，好漂亮。然后淋浴间，这个房子总体来讲就稍微平淡了一点，没有觉得很惊艳。然后这边是马桶间，这边是另外一个衣帽间。好，这就是主卧的一个状况。我们走过来的时候，我发现了我没有拍到的地方。哇哦，这个门进来其实是他的洗衣房。洗衣房的旁边是我们这个进来，这个地方进来是刚才主卧进来的位置，然后再往这边走，还有一个房间，这是一个完整的第二主卧哎，你看，双洗手台，然后马桶间，然后淋浴间，哇哦，这是一个第二主卧哦。这个让我惊艳到了，哇，这么大的一个完整的一个 closet， 然后有一个完整的卧室，呜，双主卧的房子。然后出来就是我们刚才进来的门口，也就是说从门口进来这边其实是一个主卧。哇哦，这个让我惊艳到了。然后现在我们上楼上看一下，终于看到双主卧的房子了。所以这个房子是一楼有三个卧室，那我们现在上了它的二楼，二楼我们先来右手边，酒吧台，然后 game room， 往这边走
楼这个楼梯就是刚才我们说的副楼梯，这边有一个储藏间，然后再往这边走，这有一个客位，是供 game room 的人使用的，然后来里面就是一个卧室，卧室还是套间，这里面是一个套间 closet 洗手间都有，然后再上另外一面看一下，过来之后呢，右手边有一个房间，专门的一个独立的房间，然后带着洗手间，都是套间。现在在有比较好的样板间，差不多在60几万价位起建的，全都是套间的卫生间。即便我给您看到的一些样板间不是套间的卫生间，那这些样板间也是可以做成套间的，加一个洗手间的价格基本上在5000至8000美金左右。这是另外一个卧室。然后另外一个卧室的洗手间，哇，是这样子的。因为这些房子是新房子，所以我给您看院子的意义不太大，因为您选的这块地的院子大，那您这个房子院子就大，如果您选的这块地院子不大，那这个房子院子就不大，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这套房子了。如果您对修顿地产感兴趣，欢迎加我微信，关注我微博联系我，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